近日，网友爆料，天津女排所有队员和教练参加了一个活动，包括王媛媛在内的14名奥运健儿来到了天津银行总部，分享成长故事以及征战奥运会的心路历程。天津女排主教练王宝泉也参与了此次活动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唯有主力主攻李盈莹没参加活动。网传李盈莹在奥运后心灰意冷，身心俱疲，现在看来很可能是真的。李盈莹对于中国女排和天津女排的重要性不用我们多说了吧，她是目前中国女排最出色的主攻，也是除了朱婷后的世界级主攻。如果没有李盈莹的话，中国女排的实力最起码下降一个档次，更不用说天津女排了。如果李盈莹选择退役，那么天津女排在联赛和全运会上直接跌出四强。昨天，中国女排核心队员李盈莹再次更新社交媒体，不过这次她是为某品牌代言，不过背景是熟悉的排球场。她发文道，回到熟悉的球场，做最真实的自己。李盈莹在照片中穿着某品牌的衣服，而背景就是排球场馆，旁边还有排球。在联想，她说要回到熟悉的球场，虽然很可能是广告词，但是这次发文不再是心灰意冷的感觉了。或许经过天津女排的极力挽留，李盈莹已经走出了奥运失利的阴霾，重新燃起了回归女排的热情吧。对于中国球迷来说，李盈莹能重返赛场真的太好了。作为中国女排的核心，李盈莹目前就是世界最佳主攻了。奥运8进4失利后，李盈莹面对镜头多次表示，或许自己不会打下一届奥运了。看得出，当时她的心气已经没有了，也没有了重返赛场的打算。洛杉矶奥运周期开始，由于朱婷、张常宁等天才队员肯定退出，新的周期势必要招入大量新人。目前来看，新人中没有人的实力有当年李盈莹那么出色，所以李盈莹依然是中国女排新周期的支柱。如果李盈莹真的退出了，中国女排的实力将大减，这是谁也不想看到的。现在李盈莹能发文并重返赛场，看得出她的心结已经解除了，估计天津方面也是做了大量的工作。毕竟李盈莹要是不打了，天津女排的实力也是断崖式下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根据李盈莹社交媒体的 IP 显示，她依然在天津，这也说明了本赛季李盈莹又不能出国了，还是待在天津。这也是很可惜的一点，按照李盈莹的实力，她完全可以在顶级豪门打主力的水平，但却只能窝在国内，真的悲哀。不过对她来说也有好处，毕竟退役后的待遇是有充分保障的。无论如何，希望天津女排多给李盈莹一点休息的时间，不要让她太累了。